大家好，我是李章志老师，为大家做穴位保健按摩的介绍。今天要介绍的穴位呢，叫做膻中穴。那我们一般都俗称膻中穴。那这个穴位有什么功效呢？它可以消除我们胸闷、咳嗽、郁阻等等气不畅顺的一个问题，而且呢，它还可以呢达到丰胸的效果。那这个穴位呢，因为是我们人体气主要汇聚的一个穴位，只要经常按摩它，就可以让我们身体的气容易这个流畅，身体得到健康。我们来看一下膻中穴它详细的位置，来，请看图片。好，为大家介绍膻中穴它的位置以及它的功效，还有按摩方式。那膻中穴的位置呢，我们就刚好在人体的正中间，它是任脉，那就在两乳中间我们就很好找，两乳横切线、鼻子正中线，大概在第5肋，也大概在第5肋之间所以就膻中穴或称作膻中穴。那膻中穴呢，在中医上来讲，它是气会膻中，还有呢，它是我们心包的募穴等于说，我们如果觉得胸闷、郁阻不舒服，我们可以按摩膻中穴那它是气会，所以一般所谓的有气的现象，譬如说咳嗽、气喘，这些症状呢，也可以按摩膻中穴。那它的一个功效呢，除了我们这样子把它气畅通之后呢，因为在中医上呢，他认为气只要一通了呢，所以有时候你的乳汁分泌会比较好，所以我们在一般来讲也有做丰胸的这个按摩。那这个位置因为刚好在我们的胸骨上面，所以它在按摩的时候呢，它并不需要大力，它其实只要把它做一个穴位浅层跟这个波动，让它搓热的方式。比如说这个穴位我们按住之后呢，你去把它这样稍稍的左右上下的这样按摩就可以了那它就可以达到所谓的解郁啦、治疗咳嗽啦这样的一个效果。那因为我们知道这边接近以前所谓的人体的胸腺的位置呢，所以我们一般可以膻中穴也可以自我按摩，它可以提升我们身体的免疫力，因为气足了嘛。所以呢，我们一般只要把手放在胸口膻中穴，这样子搓热，也是一个很好的膻中穴按摩方式这样子的一个按摩好，那我们平常呢也可以自己这样做按摩，然后去让我们的膻中穴的气血循环变好。那刚刚有跟各位示范到，就是说膻中穴的按摩，我们可以用指腹因为这边接近骨头，所以不要用到指尖或者是指甲这样子的按摩。甚至呢，我们用我们的掌根或是我们的大鱼际这边揉按慢慢的揉，慢慢的按，将这个我们的膻中穴做一个很好的穴位刺激，这样子呢就可以消除一些咳嗽啦、气喘啦、胸闷啦的这些问题当然还可以呢包含了所谓的丰胸的这个效果。好，那以上呢就是膻中穴它的一个位置以及按摩方式，也祝大家身体健康。大家好，我是李章志老师，为大家做穴位保健按摩的介绍。现在的人工作压力大，而且呢节奏很快，所以吃东西经常是囫囵吞枣，或者是在非常紧张的状态下吃东西，所以容易消化不好，造成各种胃部的疾病所以现在有许多所谓胃食道逆流、胃溃疡，容易吃东西胃胀气。那我们今天为大家介绍这个穴位呢，叫做中脘穴。它可以对于我们胃部的这些不好的情况呢，做到一个改善的作用，然后为我们的身体呢做好最好的一个调理。好，我们来看一下中脘穴它详细的位置在哪边，请看图片。中脘穴呢，它是胃的募穴，同时呢也是人体的脏腑的腑的一个汇聚的一个重要穴位。那我们在做这个中脘穴的按摩呢，
就可以了解到，它只要对于消化器官譬如说你胃食道逆流、胃溃疡、胃胀气等等呢，我们都可以按摩中脘穴，它可以得到很好的舒缓。当然了，这些问题呢，不是只有按摩穴位，那还包含饮食起居等等一些习惯也要更改，还有一些可以做运动来做一些压力的释放，帮助我们肠胃的蠕动跟消化。好，那中脘穴它的位置呢，是在我们肚脐上4寸从肚脐它是纵线肚脐上面4个手指头是3寸。再往上量1寸的位置，这边就是中脘穴。那中脘穴在按摩呢，它有几个方式。第一个呢，它只要你用我们的大鱼际这边，轻轻的这样子揉按，这是一个浅层的中脘穴按摩方式就这样子轻轻的揉按，那其实平常自己也可以这样子，压住这个穴位，慢慢的揉按，这是一个。那如果你要特别强调说症状的消除的时候，譬如说现在很痛啦，胃不舒服啦，那就要配合一个比较深度的按摩。那配合深度的按摩呢，我们可以用大拇指指腹按着这个穴位，然后请对方吐气，再慢慢的把这个用身体的重心将手指头压，慢慢的推到顶的时候点一下，再慢慢的放松。这样子一个按摩，它可以的一个手法，它可以对一些特别正在疼痛的时候呢，有一个很好的舒缓效果。那当然呢，中脘穴的按摩呢，它因为是在我们的腹腔，所以最好是平躺着，然后请对方躺好之后呢，我们用一个大拇指或是2个大拇指压住中脘穴，请对方慢慢的吐气，我们慢慢的稍微用力压到差不多对方气吐的差不多的时候呢，突然一个施压一点，再放松开来，这样子呢就可以达到一个中脘穴很深度的刺激方法。好，那这个是中脘穴的一个按摩方式，让大家了解。好，以上就是中脘穴的穴位置以及按摩方式，也希望大家呢从生活饮食习惯呢改变，然后呢让我们的肠胃呢可以得到一个很好的这个调养，再配合穴位的按摩呢，可以让我们的身体更快的恢复健康。祝大家身体健康。